先来拆气压棒，榔头、橡胶锤。有些客人呢，他说啊，我为什么不能用橡胶锤？你看那边铁，它是锐利的，常常这样敲橡胶锤啊，这个会裂掉，而且它每次敲，它都有回弹性，它有一个弹力。你出100%的力气，回弹可能就抵消掉50%了。用胶锤啊，基本上敲不太下来。那能敲下来的，通常是很新的椅子，你就拿大榔头对准，抓着，一次搞定。